姐姐，你知道亚洲墨吗？画好了，真可爱。我也画好了。哦，你画的是马？不对。犀牛？小猪？不是啦。我知道了，是大象。哎呀，我画的是亚洲墨，这都不知道。啊！兔子姐姐，小心大坏蛋！大坏蛋在小河里寻找神秘动物。啊，有了，就是现在！大坏蛋有起重机，吊起了正在游泳的亚洲墨。这是什么东西？长得好奇怪啊！黑暗权杖，开始扫描。亚洲墨在水里游泳时，可以将长鼻子伸出水面来进行呼吸。它们的四肢非常粗壮，在陆地上活动也很敏捷，善于奔跑、爬山、滑坡。有那么多擅长的事情，那就利用你做一些好玩的恶作剧吧。黑暗权杖，开始魔化。讨厌的大坏蛋，放开我！糟糕，黑暗权杖魔化了亚洲墨。魔化亚洲墨，在水上制造漩涡吧。没问题，我的主人。小河里的水被漩涡吸干了。救命！救命！糟糕，神秘动物出现了，必须呼叫兔子姐姐。被魔化的神秘动物！动物侦察小队开始行动！立即出发！魔化亚洲墨，我不喜欢这些植物，给我毁掉它们！你真的吗？快跑啊！我吸啊！没事！救命！我来啦！兔子姐姐，来见见我的新朋友吧！魔化亚洲墨，去打败他！沫沫滚滚，快走吧！默默吸吸。天哪！魔化亚洲墨的吸力实在是太强大了。魔化亚洲墨，给兔子姐姐最后一击。魔化亚洲墨积蓄能量，准备攻击兔子姐姐。能量魔法，给我力量！进化！进化的能量击退了大坏蛋的黑暗魔法，亚洲墨恢复正常了。可恶，又失败了！你给我等着！是兔子姐姐，嗨，你好啊！就是现在，动物能量收集书。亚洲墨的长相十分奇特而有趣，有人说它耳朵像马，后腿像犀牛，身躯像猪，鼻子像象。它也是马来西亚的国宝动物。此外，亚洲墨还有另一个外号叫食梦兽，因为传说中它能吃掉噩梦哦。亚洲墨徽章收集成功，真是太棒了！请看下一集。